屯的南部社区维持着一年的惯例，那到春天就邀请着庄仔头的长辈做伙来健走行路。每一届拢安排着无同款的路线，即届是到南部的休闲农场，安排着大约两公里的路程，邀请较少出门的老大人做伙来参与。一来会当多多来认识着家己生活所在，二来互相交流，扭紧着大家的感情，嘛会当互相来看顾。有事没事，赶紧转开华视。还没有订阅华视的 YouTube 频道吗？赶紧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我们华视 YouTube 见。